今天主要是普及一下这个脆香猕猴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黑马，新的一天开始了。昨天我和老六从山东出发，陕西周至的路上，经过山西长治黎城这边就停下来休息了一个晚上，现在要继续赶路了，走，出发。我跟你说，我刚才是没看到你坐在这里的，然后就看了一个行李跟包坐在这里。走。出去慢了，我这么丑，我饿了。你不饿啊？我不饿，我不饿，我也不饿。你不饿，我也不饿。昨天晚上那锅子你也没吃多少啊？他也吃了不少啊。昨天晚上一个晚上就把它给吃撑了。哎呀，走走走，出发！哎呀，今天能到了啊！哎呀，走走，出发！黎城，出发了。西安方向喽。奔波了1天多，终于在中午前到达了周至。哎呀，幸好准备了一手采购提前看好的果园，不然的话秋叶梨做不了，这边又要耽搁好多天。用了3天多的时间，从福建出发，到达了山东，看了秋叶梨之后，又紧赶慢赶，来到了陕西周至。哎呀，累死人喽！呀，哎呀，可以。哎呀，哦哟，个头也合适。酸的，但是它的糖度应该有6度到7度以上。这有个熟的是吧？这个熟的啊，有个熟的。啊，哇，好好吃啊，好甜啊。好吃。哎呀，可以。哎呀，超给力，好清脆呀。这个可以啊，这个能吃熟了啊，熟了啊，这是速熟的。速熟的。哦，这是速熟的。老六，这有个速熟的给你啊。来，真的吃熟了呀？试一下，有机肥种植的是吧？全部都有机肥。哦，对，对。你看这蚯蚓饭，你看这是蚯蚓饭，看蚯蚓特别多，它透气。这基本上都蚯蚓饭。还是农家肥种植猕猴桃的糖度跟香度，它会比较浓郁一点。呀，这像什么呢？像女孩子的瓜子脸。这个是生的啊，这个是生的。生的我们的采摘标准是6个糖以上，就里面生的它是酸的，但是它6个糖以上，它等熟了之后，它的糖度自然就能达到16、17个糖，这是我们的一个采摘标准。熟度足够，外观就是颜色上色比较深、比较深暗一点的啊，这个成熟度它就比较高一点。还有一个就是饱满，还有个头均匀，就是个头都比较均匀的。这都是我们的一个采摘标准。还有内质的话，果肉的话就是比较清脆，而且糖度里面的糖度就是生果的话，就是生的果，
能达到6度以上的糖度，才能达到我们的采摘标准。等到成熟了，就能达到16、17个糖。咬一个生的给你们看一下。你看，这个都是很翠绿的，都是很翠绿的。这个成熟度是可以看得出来的，就是有点粉沙粉沙的那一种感觉。这是我们对我手下采购的一个要求。然后这里有熟的，我们看一个熟的，采摘个熟的试一下。这个熟的，我们可以试一下。这个树上熟的是很难找。哇，你靠近鼻一闻，它的香味是非常浓郁的，很诱人的那个香味。这一片大部分都是农家肥放的比较多一点，也没有说纯粹的有机的那种，这个我们不敢去说啊，这不能说。这个口感真的是绝了。脆香猕猴桃呢，我建议有点熟感就要吃了，不要放得太软，太软的话它就会过熟了，就会有那个酒味，不要过熟了。如果你觉得有点手感吃不完，你就赶紧把它放冰箱保鲜啊。吃到上面一点点，中间下半部分全部都是纯甜，上面一点点有一丢丢，可能是0.5酸的这种。这个品大概就是这样子。然后果园是已经全部定了，明天就会安排采摘了。今天主要是普及一下这个脆香猕猴桃。老六，幸好这个都没熟，都是生的啊，不然你不得坐在这里吃到明天啊？我们是来这边站峰顶的。哇，这天漂亮啊！做好准备了吗？哎呀，可以，请点赞关注。